对不起，我只记得自己从山上掉下来，其他什么都不记得了。难道是失忆？少爷，你可真上道啊！事不宜迟，在下这就去本家报告。高科的月卡，而且他没有使用媒介。黏糊糊的，恶心。不管怎样，就一点，老狐狸。小的时候还叫人家好爹爹，如今年纪大了就叫人家老狐狸，心里酸酸的。一路顺风。我还没准备好呢。对不起啊，大屋主，我的主人是个奸诈的混蛋。请主人赐名。一光一暗一黑白，我看你们就叫小黑小白吧。铃铛，猫猫血统当然要有猫铃铛啊。瞧瞧多可爱。千万别喝、啊、我又有什么好怕的？好可怕呢。是黑化的波影、黑化？对、只要被魔族充满恶意的魔力注入就会黑化，而黑化、再去夏至城进一步打探，有新的消息随时回报。是，六将军。哥哥，太重啊，照顾我的女儿。不，岳父，不可以。妈妈，我害怕。儿啊，娘也怕呀。不要这样。走吧，进城办事。雨便，如果外面有人经过，你别出声，也别让人看到你的样子，千万不要被人抓住。还有，我可能要离开的久一点，所以姐姐，衙门怎么走啊？没关系，我会一直等。衙门在主路的尽头。不应该是这样的。快点净化我的朋友，要来不及了。